陆星辰，董小妖，我真想掐死你，这个没有良心。我还没良心，我大半夜的跑来这边不睡觉给你做衣服，谁没良心啊？你这个小恶魔，我才想掐死你。要不要吃糖，小恶魔？好好休息，我要回去帮你做衣服了。画你的脸，微光中明。